我能打吗，哥？有麦。65KD，打不了，打不了，继续吧，KD 太高了，打不了。打不了吗？这是妍希啊，什么打吗？七七八不知道吗？我是七的呀？个主播，打不了，打不了，他六 KD 十的 太 KD 高了呢。我操，，KD 太60多高了。 KD，狗，对了，妍希我们狗分的，你打吧，我怕你苟不住。他不是不跟我打吗？他嫌我 KD 高啊。没事没事，我们狗分的，他一定会打的。来，不是，你能行吗？你能拖得住吗？纯狗分吗？我操！ 60多 KD，你战神了呀，神话！我刚看到战神了，清点0 KD 啊！对啊，花了我6天啊，这个赛季花了6天狗分上战神了。 6天就上战神了。我们是狗分车队，我们是狗分车队。我上个赛季狗分7000分战神，你能苟得住吗？我跟着你们狗呗，我7000体验一把，体验一把。这我小杨，这把能不能吃鸡啊？吃鸡我就70 KD 了。能，包的。不要一师吗？别怕呀！不要一师吗？我操！反正专业的，我们是专业狗分的，懂吗？来个人跟我打落地亚呗。哎，我们狗分的，不打。我操，那我这跟单人400啥区别？那我打一波去。哎，那我跟你打吧，对，你跟我打一波，跟我打一波。你别带我送死啊！不会。打。怎么 K 我头了呀？我在帮你啊，贵宝里有人啊。帮我吧。我跟你别打。漂亮。给我掉！你这么有实力，狗啥分啊？我操！我有实力就不能狗分吗？打击战斗。别急，我下个雷。我大喷子，我操！你这60 KD 怎么打的呀？杀的还没我多，你懂我呢？我这没有太阳能啊，他让我坐在后面。别怕呀！没事，赌概率，就赌他以为你有。你这个60 KD 是不是找别人代打的呀？你懂我呀？进来装逼是吧？我这把没打好呀，哥，真没打好。这里要不要打的？前方有危险！不要，现在不要。帮辅一下。牛逼！我操，飞机这么爽吗？惹毛了，给他惹毛了，快跑！惹毛了。这好像战神队啊，这个明东什么鬼？你别跟他飞机撞上了！我操，我这把没人头，一定要吃鸡啊！能做到吗？我操，开飞机。哎呀，你别跳了呀，能吃鸡的呀！我相信你们。我们带你上飞机是你的荣幸，知道吧 ？OK， 哥 OK。被狙了，快跑！这里一个队，他们有个口在那里，后面。完了，搞咱们了。完了，咱们飞机要爆了。别搞完了，飞机要爆了，哥！下，咱们车不行了。快下，先下。我打这里了。死完一队。牛逼！哎，哥，你这时空魅影啊！你开大吧，咱们去天上吧，跟他配合最后一波，怎么样？开呀！开大！他这边抽他，没角度啊！他这边抽他，哎，打这个，快点，这里。哎！前方有危险！我看到。我直接开坦了，哥。先把山上这些打了，先打山上的。对，听我的，先打山上的，我们马上就要落了。我操，完了，我又被狙了。前方有危险！这战神队啊！得先打山上的。哎，没提前针对好，我就是一直针对压着他就行了。哎呦，完了，我们被打了。交快死了！我现在努力打呀。
可以打了我操，我。还卡闪了，我操了！来，我打山上。掉！山上还有吗，哥？山上还有吗？没了。山上没了吗？忙你了。没了，你要忙你了。在坡下这里前。方有危险！没事，你报点就可以。铲。我可以偷吗？偷到一个，倒了，火箭起飞了。我操，怎么有爆破呀？哎呦，我操了！完了，我的 KD 呀！吃鸡了。为什么不给我刷太阳能啊？我的 KD 呀！别叫呀，吃鸡了呀，别吵。我 KD 没了呀！我操，吃鸡了！我 KD 没了呀！